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在这部影片测的主题是，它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呢？所用的牌卡是魔法森林塔罗，配上苏菲智慧神谕卡、植物花草启发卡，还有字卡。总共有4个选项，都是看起来很吸引的零食。第一选项的零食就是香脆玉米片，而第二选项就是爆米花，第3是巧克力粒曲奇饼，最后的第4选项就是奶油松饼。好啦，我已经一一的简单介绍每个选项的零食。对应这次的主题，凭着目前的直觉，心中想着要问卜的人，当下的你认为哪个选项的零食最能够吸引你的呢？选好了的话，可以直接点击以下已经准备好了的时间轴。这次要测的主题是，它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呢？Hello， 给选到第一组的你，我们这次要测的主题是，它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呢？我们来抽这个神谕牌来看一下。给选到第一组的你，目前你要问的这个人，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好了，出来的这一张牌卡呢，就是他有一些旧的伤口的，他没有让你知道，就是他内心有一个痛的在那里，还没有完全的复愈，还没有完全的痊愈好的，所以呢，他是在带着伤的这样子与你相处的，他还有一些过去的阴影，过去的一些记忆还在影响着现在的他的。现在他有些的事情，他还是带着一种偏见的看法，就是觉得就过去这件事情有伤害过他，所以呢，与你相处的时候，他不太愿意去完全的把他的心房打开，这样子与你相处，因为他怕又会触碰到他的旧伤口这样子哦。我们看还有什么讯息呢？这个神谕牌卡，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以主题牌卡来看，就是他有一些伤，他不让你知道哦。然后呢，这里他很感激你的出现，他觉得你的到来呢，就好像去拯救他这个充满伤口的这个人哦。你的出现就是正好是一个好像上天派来的天使，去帮助他从他的伤口中走出来。再看，还有呢，这一张牌卡呢，还有呢，这一张牌卡呢，就是他觉得他对你的爱呢，就几乎是一见钟情哦，非常美好的，你留下一个蛮不错的第一印象给他的。再看，还有呢，就是这一张牌卡，他觉得你的道德价值观很好，他觉得你的为人是一个很不错、非常稀罕、非常稀少的那一种感觉哦。你的好呢是很难再见到了，就是像百合花那样纯洁的感觉哦。你好像与世无争，与其他人就是不一样的。你有那个就你的好呢，就是他觉得就是非常的不像其他人就是逐世间的那一种的感觉，你非常的纯洁，你不受外界的影响，你是出淤泥而不染的那一种。所以呢，给选到第一组，他对你隐藏的想法就是他是带着伤口与你见面的。你出现的时候，就是好像拯救了他，他非常感激你哦。你好像留下一个非常美好的第一印象给他，让他觉得好像对你几乎是一见钟情的那一种。然后在他的心目中呢，你就非常纯洁的，你的好呢是非常就是不是普通人的那一种好哦，就非常的就是尤其是当他非常的痛苦的时候，你还是没有嫌弃他，他觉得太难得了。看塔罗还有什么补充给选到第一组的你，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呢？对，又是白白的，就他觉得你的光亮的是非常明亮的，对他而言，你的出现呢就是照亮着他黑暗的那个世界。他觉得你所付出的那个好呢，你的善良呢都是很干净的，并不是为了要图些什么这样子哦。你接近他的，你所付出的都是真情真意的这样子付出的，他觉得非常的难得。再看。还有呢，就是这张牌卡，就是感觉就是有一点恐怖的，就是好像个高塔即将倒下来的感觉。他的内心呢，其实有一种，就是自卑的。他觉得就是他自己不太能够配得起你，因为你太过的美好。他自己呢有瑕疵的这样子与你相处哦，他觉得这个感情应该不会很长远的，就他觉得他高攀你了，他高攀不起的那种感觉。再看。
还有呢，这张牌卡也是有一点，就是感觉上呢，就是这张牌卡就是那个，心痛的那一种感觉哦。真的，你看他在暗中有流过泪的，就没有让你看到他的眼泪。再看，就呢这一张牌卡呢，就是他很想，其实他很想要争取哦，就是他很想要争取与你在一起的。虽然他自己觉得有点自卑，也暗中流过泪，但是他还是想要去试一试的。他觉得他太喜欢你了，就是那一种感觉。不管情况如何，他也是想要去把握这个机会与你试一试这样子。所以呢，给选到第一组还蛮不错的，就是其实他对你隐藏的想法都是。因为他自己呢，就是觉得不太能够配得起你，然后有一种自卑的感觉，在暗中有流过泪，因为他觉得你太纯洁了。这里的神谕牌卡也是，他觉得你太美好了，就是你的善良呢不是普通的那种善良哦，就你对他的付出呢都是真情真意的那样子对他，就比起他过去的那一些人都是去伤害到他的，所以看到你呢就好像。看到天使那样，就是拯救他的那种感觉，他非常感恩的。无论情况如何呢，他都想要争取与你在一起的那个机会哦。我们看字卡有什么补充？给选到第一组的你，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呢？看下来他有什么话要说。就呢，他说你应该让他接近你，让他去爱你哦。就是他想要争取与你相处在一起的，他想要你让他就是可以接近你。他需要一些时间去理清一些事情哦。有许多的事情呢，他暗中呢就是觉得很乱的，他想要弄清楚一点。再看。请不要给他压力，给他一些空间与时间去弄清楚一些事情。他也需要一些时间去把他过去的伤口给疗愈好的。他很想念你那个非常爱玩的那个样子哦，还有你的幽默感的。因为呢，当你非常的开朗，很有幽默感，那么风趣的时候呢，他觉得他可以忘记他过去的伤口啊，你就是拯救他从一些不开心的那个情绪走出来的。他很想念与你相处，尤其是当你说一些笑话给他听的时候，他觉得能够与你相恋，能够遇见你是一个很有面子的事情哦，他非常的光荣的，因为你很美好。在他的心目中，你非常的美好。然后呢，没有你的人生呢，就好像很无趣的，完全好像没有音乐的人生那样，非常的沉闷。他知道他有做错一些事情，他想要对你说声道歉的。他知道他搞错了一些事情，所以他需要你给他时间去理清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这样子哦。你经常是在他的脑中的，一天24小时，一个星期7天，你无时无刻都是在他的脑中，他一直会想起你。再看。所以他没有想到，这样子的事情会发生哦，就是他没有想到会遇见像你这样子的一个人，就在他的预料之外的，所以他没有想到有这样子美好的一个人会出现哦，就是来拯救他的。所以呢，给选到第一组，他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就是在字卡里面看的，就是他想要你就是可以接受他这样子，虽然他高攀不起你的感觉，他有自卑的感觉，但是他还是想要去争取与你一起相恋这样子。但是你需要给他一些空间去理清一些事情，还有呢，帮助他去从他的旧伤口里面走出来，先这样子哦，请不要逼他，他需要慢慢来这样子。
他很怀念你那个幽默感、很风趣的那个样子，因为能够帮助他忘记他的忧愁，忘记他的伤口。他很荣幸能够与你相遇的，因为在他心目中你是那么的美好，他觉得能够与你见面，与你走在一起是一个很有面子的事情。没有他的人生呢，就没有你的话，就好像没有音乐那样非常无趣哦。你的出现呢，就是能够带动他的人生变得活起来的那种感觉，帮助他就是可以找回希望的，就是从伤口走出来，灰暗的一个世界走出来。你的出现就是那么的很大的影响力的，对他而言，你拯救了他。他没有想到他还会遇到这么好的一个你哦，就是完全对他的过去不嫌弃他这样子，依然能够真心真意的这样子为他付出。你的好善良，他觉得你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所以呢，使得他一天24小时，一个星期7天，他都一直不断的会想起你哦，无时无刻他的脑中都会有你的浮现出来这样子。他知道你们相处有时候可能他有做错的一些事情，他有搞错了的一些事情，他想要说声道歉的，也许就是他没有想到会有这么善良的人，是可能就是以小人之心什么度君子之心吧，就是这样子的感觉。可能他开始的时候就是对你不太信任的，他不相信你会他没有想到就是有这么善良的一个人这样子的对他，因为他经历的过去呢都是一直伤害他的人，所以呢他已经几乎是没有希望了。他觉得每一个人都不会那么的善良对他，不会那么的不嫌弃他这样子对待他的。他没有想到就是遇见像天使般的你这样子去拯救了他出来，他非常感恩的。最后我们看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呢？给选到第一组的你，我们来抽一张神谕牌卡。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呢？然后呢，这张牌卡出现的就是艺术哦，就是真的这张牌卡做一个很优雅、很美好的一件事情给呈现给对方看哦。就呢面对这种情况呢，就是对方呢是觉得这个世界很丑陋的，就是他与你相遇的时候，他觉得这个世界非常的丑陋，他隐藏了他这一些真实想法啊。就其实呢，你对他很善良很好的时候呢，开始的时候他还是怀疑你为了什么才接近他这样子哦。那时候他就是以一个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的那种感觉。所以呢，你要经常表现出，就让他重捡那个希望，让他知道这个世界其实没有他想的那么的丑陋的。就是给他看到美好的一面哦，就是这样子的情况，能够帮助他尽快的从他的那个伤口走出来的。好了，这就是给选到第一组的牌卡分析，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希望你喜欢。我们来看你现在有什么祝福语呢？给选到第一组的你，就祝你与他呢充满着喜乐，开开心心。还有呢，就是保有那个幽默感的，经常就是说说笑笑。你们聊天中呢都是说一些笑话，并不是那一种那种非常认真、很伤感情的那种话，就是经常就是开开心心的这样子相处。谢谢收看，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Hello，给选到第二组的你，我们这次要测的主题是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呢？我们来抽这个神谕牌卡看一下。给选到第二组的你，目前你要问的这个人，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抽一张主题牌卡看一下。好了，真的这张牌卡呢，就是他觉得他对你的那个爱呢，已经长出了那个小花的感觉，就是那个幼苗正在成长的感觉。他对你的那个爱呢，逐渐的就是不知不觉这样子对你越来越爱了。他没有让你知道哦，可能这个人在暗恋你哦，就是不知不觉这样爱上你了。看塔罗有什么补充？诶，这个神谕牌卡还有什么补充？可以选到第二组的你，他对你的好感呢是越来越多的，连他自己也不知不觉这样子哦，越来越爱上你哦。然后呢，他觉得呢，你对他的那个情谊呢，本来你们应该是一个很好的友谊关系，然后呢，你对他的那个积极的那种感觉呢，他觉得就是很美好的，与你相处呢，就是非常的有那个默契的，就好像很好的一个友谊开始哦，你们之间的友谊是很不错的。再看，所以呢，从友谊的相处中呢，他就是不知不觉这样子对你越来越爱了，就爱上你了。
可能他隐藏的想法就是他的暗恋哦。还有呢，就是这张牌卡，他觉得你是一个很好玩的，就是在一起相处的时候呢，充满着欢笑声的。你是一个很能够玩的一个人哦，就是令他的那个情绪呢，可以变得高扬起来，变得开心起来的。你就是好像他的开心果那样。然后呢，与你相处是很和谐的。他很喜欢，他觉得与你相处是很美好的，一切这3张牌卡都是非常美好哦。就他觉得呢，你们的友谊呢是非常的不错的，就是延伸成爱情的那种感觉。他已经不知不觉这样子对你产生了那个暗恋了。然后他觉得与你在一起是非常快乐，你还能够带走他的忧虑，让他开心起来的。而且相处中的都是非常的有默契，还有很和谐。你们都有着许多的共同想法，这样子很少有起争执的情况。我们看塔罗有什么补充可以选到第2组的你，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呢？然后呢，就是这一张牌卡，你给他力量哦，就这张牌非常美好的，令他变得更坚强的去面对他的困难的。只要有你的陪伴呢，让他觉得这个世界其实没有那么的糟糕，让他更有勇气的去面对困难，更加的坚强。还有就是他很想要给你很多，他很想要去付出更多的给你，就是让你感受到他的爱。他可能很想要送礼物给你，但是呢可能就是他也许你们之间的还在暧昧或者是普通友谊的这种情况，他对你隐藏就是他对你的那个暗恋嘛。所以呢他在想着应该怎么样去向你表白之类哦。就这张牌卡就是你看，他很想要就是让你也融入在他的世界，然后呢给你多多的那个温暖的感觉，给你付出，就是让对你的影响是好的方面的，这样子一直影响到你这样子哦。他想要做更多的影响力在你的身上。还有呢，就是这张牌卡呢，就是这张牌卡有一种就是觉得有许多的秘密的感觉。他觉得你有许多的保留哦，不让他知道更多关于你的事情。所以呢，他觉得你有许多的那个秘密在你的心上的，你不让他知道。再看，他很想要走进你的世界，然后呢，他觉得你有许多的秘密，不太愿意把你还在保护你自己的那种感觉，不太愿意让他去太过的深入的走进你的世界。然后呢，这张牌卡呢又是这个星币的牌卡组合，然后他就是对你的满满的那个好奇心，很想走进你的世界嘛。刚才说了，就是去理解你，去读懂你这个人是怎么样的一个人哦。所以呢，就是他对你隐藏的真实想法呢，就是他不想要只是单单做朋友那么的简单哦，他很想要就是开始与你做一个真实的那个恋人哦。他对你是暗恋的，他对你的那个内心的那个情苗的慢慢生长了，他也不知不觉这样子爱上你的。他觉得与你相处的日子里非常和谐和睦，你的这个友谊呢非常的默契哦，让他觉得自己身边呢都是被花朵围绕的那种感觉，是非常美好的。然后呢，这里呢就是你让他的世界更加的美好，就可以开心起来的。一些挫折的发生呢，他都会提起勇气，更坚强的去面对哦。因为你的鼓励、你的支持，让他呢就是更想的走进你的世界，让你也与他呢就是彼此能够给予彼此温暖这样子。他想要更加的理解你这个人，他不想要只是普通朋友的那种关系，而他想要走进你的世界的，好像这一个屋子，他很想要走进这个房子，也就是你的心房。但是他觉得你有许多的秘密，你不太愿意给他知道，让他更加的好奇了。我们看字卡有什么补充呢？可以选到第2组的你，他有什么真实想法是隐藏的呢？不想让你知道的。看一下，你从这牌卡来看，他在暗恋你哦。你就是最美好的事情啊，在他的世界所发生的事情以内啊，你的出现就是最好的那一件事情了。他爱你的，就是
他觉得很愚蠢的，没有去承认这一点哦，他还在处于暗恋这样子，对你隐藏的真实想法，他觉得自己好愚蠢的，就不去表白是一个很愚蠢的事情。就是他觉得有一些事情他不应该这样子对你，但是他做了，他非常的感到很不好意思的，他觉得他应该对你更好。他有一个就是在幻想着你们的将来是多么的开心幸福，他对你是非常的上瘾哦，因为你给他的感觉都是非常的美好的，经常想要更深入的走进你世界，更理解你这样子。他不太确定你对他的感觉是怎么样的，你也是否在暗恋着他呢？就你们之间，他也不知道你的感受，你对他是怎么样？再看，每当想起你呢，他就非常的这种他的情感就非常的情绪化的那种感觉，想起你就许多的情绪涌上来了。他对你的爱呢，是打算永远的爱下去的，就不是一时间的这样子。今天、明天，常常都会想要爱着你的。目前呢，他是真的很认真哦。他希望你得到幸福的，他希望能够带给你幸福，因为这里有这个星币6的出现，他想要提供给你，让你变得幸福，一起取暖。所以呢，给选到第2组，他对你隐藏的想法主要就是他对你很上瘾，他经常就是想要你在他的身边，但是他不太确定你对他的感觉是怎么样哦，所以呢，他迟迟没有向你表白了，而他觉得没有把这句"我爱你"说出来，他觉得非常的愚蠢，他应该向你表白了，他觉得不应该这样子哦，就他觉得隐藏他对你的那个感受呢，是一件非常愚蠢的事情。他很想要就是迫不及待的让你知道他对你有那个爱意了，就是他不想要只是当朋友的，他想要走进你的世界。每当想起你呢，就非常多的那个情绪涌上来的，你很能够启动他内心的那个波浪这样子哦。他希望可以带给你幸福，他甚至有幻想着你们的将来是非常的开心的，你们在一起。因为你的出现就带给他许多美好的事情的，就这里这3张牌卡都在说着呢。如果他有做过什么你不满意的地方呢，就是他已经觉得很愧疚的感觉哦，他觉得你不应该这样子的被对待的，他会改变。最后我们看有什么建议呢？给选到第2组的你，抽一张神谕牌卡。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呢？做一些改变哦，真的不一定什么事情都要一成不变的。真的，这张牌卡是你可以尝试换一个角度看一下，你们之间如果是很美好的一个友谊关系的话，可以考虑一下，可能对方已经有暗示着他对你有情窦初开的那个样子哦，可能见到你会脸红起来的那种感觉，所以你可以换一个角度去看待这个人哦，就是可能就是给他一个机会，可能想一下，可能有机会发展的，就你们可能是如果你们之间只是一个友谊的话，可以考虑一下他这样做。也许他不是你一贯一直找的那种对象的类型，但是可以改变一下，可能不同的类型也可以带给你幸福，可以尝试去接受。好了，这就是给选到第2组的牌卡分析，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希望你喜欢。我们来看一下有什么祝福语呢？给选到第2组的你，就祝你了，就是保持美好健康的心态，还有呢就是与他都是完全没有烦恼的，就是在一起就是顺顺利利。谢谢收看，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Hello， 给选到第3组的你，我们这次要测的主题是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呢？我们来抽这个神谕牌卡看一下。给选到第3组的你，目前你要问的这个人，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
抽一张主题牌卡看一下。好了，现在这张牌卡呢，就是有时候他觉得你太过的给自己压力的，太过的逼自己的那种感觉，逼着自己一定要做到什么这样子，令他看到你好像很辛苦哦，在他隐藏的那个想法就是他很心疼你，他觉得这样子的你呢，一直不断的逼着自己，不断的给自己压力，这样子的那个样子，他很心疼，他很想要做一些帮助给你，但是又不知道可以做些什么这样。我们看还有什么要补充呢？所以他觉得你是一个很优雅的一个人，你的动作、你的言行举止呢，都是很能够让他觉得很舒服的。他的心与你相处都是带给他一个美好的那个心情，因为你很温柔、很优雅。再看，还有呢，就是你保持的开朗，还有呢，就是那个纯真的那个样子呢，令他很难去抵抗你的。再看，很优雅，而且很单纯。还有呢，就是你的美呢，就是那种让他就是突然间很提神的，很精神起来。每当见到你呢，就是你好像一个突然间来的一个闪电那样子，让他很突然间醒觉这样子哦。所以呢，可以选到第三组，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呢？就是他很欣赏你的，这3张牌卡都是非常美好的。就是每当看到你了，他就会突然间很精神的。如果你们是同事的话呢，本来就工作很无聊，就是那种感觉。你的出现，听到你的声音也好，他就开始很提神、很精神哦，这样子哦。然后呢，你的那个你能够传递给他那种很开朗的感觉，让他感受到你的那个正能量的。还有你是一个言行举止都非常的温柔优雅的，让他就是很舒服的与你相处。他主要隐藏的就是他觉得呢，你在逼着自己，你都是一直在给你自己压力的，他很心疼这样子的你哦。我们看塔罗有什么补充呢？可以选到第3组的你，他对你隐藏的真实想法。这张牌卡呢，就是他觉得很闷的那种，就是很无聊的那个样子哦。怎么回事呢？再看，就觉得可能他已经做了许多你好像没有察觉到他的那种感觉，就他不知道可以做些什么了，去引起你注意的。然后呢，这一张牌卡呢，就是他很有那个耐性的，想要就是去等待着你去更加的能够发现他哦。就他见到你是非常的忙碌的，一直在注意你的工作或者是其他，你一直在求上进的，然后一直不断的给自己压力的那种感觉。所以呢，可能你没有那个太多的时间去谈恋爱，就很少去注意到他觉得很闷的，你好像在冷落他的感觉哦。还有就是，但是呢，他保持那个耐心哦，就是等待着你去注意到他的，所以他提供了许多的那个方案，想要帮助你解压的，他在耐心的等待着你。再看，还有呢，就是他是一个很有那个慈悲心的，他很有那个耐心的这样子去等待着你去注意一下他哦。你看这张牌卡就是，那个圣杯国王的牌卡，他就是在隐藏着，他就是在非常的耐心的等待着你的，很包容你哦，就算你冷落他都好，他还是就是默默的在后面支持你，等待着你可以看他几眼这样子。再看多一张，然后呢，就是这张牌卡非常苦恼的一个样子哦，就是他很心疼你，一直在做东西，做你的求上进这样子去努力的，给自己许多的压力，一直逼自己做一个成功出来，但是他觉得他自己很没有用，什么都帮不上忙的感觉，他只有在后面默默的等待着你可以再注意他几眼哦。
耐心包容的这样子等待着你，然后他在责怪他自己，他觉得为什么那么的没用，为什么提供不了帮助给你，帮助你去解压这样子。我们看字卡有什么补充的，可以选到第3组的你，关于这个主题，他对你隐藏的真实想法有什么要补充的呢？他觉得他对你的爱呢，好像爱了好久的那种感觉哦，就是这份爱的来得非常的强烈的，让他觉得好像你们已经认识好久了。他现在已经意识到，没有任何人可以取代你的，只有你而已，可以对他造成这样子的一系列的这种困扰的，真的只有你能够令他忧、令他笑的那个人，令他欢喜、让他忧的，只有你哦。爱上你并不是他起初的那个计划，他也是不知不觉这样子就爱上了你的。就可能是在续前世的缘分的这样子的感觉，就莫名其妙就爱上你了。就算你冷落他还是怎么样，他依然还是爱着你哦。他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他希望有一天可以面对面的说出来给你听哦，就是他的心中的那个隐藏的那个真实的想法，就他很想要给你提供帮助的，但是呢，就帮不上忙的感觉。他非常的心疼你，看到你只有一直不断的给自己许多的压力的感觉，他很想念见到你哦。他觉得你冷落他了，你没有什么太多的时间可以留给他的那种感觉。还有呢，就是他可以感受到，他非常的有同理心啊，很能够感觉你的心疼你，就感觉你的那个压力、痛苦的那个感受的，令他很抓狂的，就觉得为什么我就是给不到你帮助，解决不了你的问题，帮你解压这样子哦，所以他觉得非常的抓狂的，因为他很能够感受到你的处境是怎么样。你的出现呢，能够令他忘记了呼吸哦，就是让他就是心路乱跳的。最近呢，他也是一直在想着你哦。最近的他非常的苦恼的，一直在想着你，就是到底你在可以做些什么可以帮到你呢？让你更注意到他呢？他无法让你更加的能够靠近他哦。就这种情况，就要觉得自己呢，就是好像很没用的那种感觉，好像只会拖累你，不会帮到你。他觉得就是有一种就不想让你太过的靠近他，怕他会给你造成更多的麻烦的，因为他知道你已经很多压力了，帮不到你也不要给你添麻烦的那种想法哦。所以呢，字卡里面说呢，就是他对你的爱来得很强烈的，就好像那种再续前世缘的那种感觉。他并没有打算爱上你，但是就是莫名其妙不知不觉这样子爱上你，他也不知道为什么这样子。就算你冷落他，怎么对他都好，他还是依然放不下你的那种感觉。而且你是很特别的，与其他人是无法与你做相比的，无法取代你的。他经常就是想念要见到你哦，可能就是你冷落了他，他很想要再次的再见到你的感觉。就他经常能够感受到你的处境是怎么样，就是因为这样子，他非常心疼你，觉得你一直不断的给自己压力，有许多的问题需要你去面对与处理，这样子，他觉得自己很没有用，就帮不上忙的感觉，令他很抓狂的。他希望可以一天呢，就是可以面对面把这一切事情，他隐藏的这一切的这些真实想法说给你听哦，就是他很想要做一个可以帮助到你的那个人，帮助你解决你的问题的那个人，但是他不知道怎么做，这样子你可以指引一下他，就是让他可以给你造成一些影响，可以帮助你离苦得乐这样子哦。你很能够令他的心路乱撞了，就是令他忘记了呼吸，心跳很快的那种感觉哦。就是因为对你有特别的感觉，才是会有这样子的情况出现的。
最近的他一直想着你哦，就是令他很苦恼的，就到底可以做些什么可以帮助到你。他无法让你更加的接近他，因为他觉得他只会带给你麻烦，不会帮你解决问题，他在责怪他自己哦。我们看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呢？可以选到第3组的你，抽一张神谕牌卡看一下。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呢？就这张牌卡呢，就是去接受一下你内心告诉你的一些关于爱的讯息哦，就是从你的心可以从你的心呢一直不断有在想要引起你注意的那一些爱，就对方有一直在引起你的注意，你可以去放多一点的那个注意力在那一方面哦，就是去发现一下对方有意无意的这样子去表露出他对你的那个爱意的。可能你的潜意识你是知道的，不过由于可能你太过的忙碌，可能就忽略了一些小小的那种关于爱的一些讯息，所以你可以注意一下，就是静下心来，可能你的内心可能可以感受到一些平时你没有注意到的一些小讯息哦。好了，这就是可以选到第3组的牌卡分析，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希望你喜欢。我们来看一下有什么祝福语呢？可以选到第3组的你，就是祝你好运哦。祝你呢，就是一些非常难熬的日子，赶快的能够解除。对方也是会对方现在也是陪你一起受罪的，他非常的因为你的那个非常压力的处境呢，他也是觉得很苦恼，不知道怎么样可以帮到你的。就希望你们都是充满着那个美好的那个感觉哦。谢谢收看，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Hello， 给选到第4组的你，我们这次要测的主题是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呢？我们来抽这个神谕牌卡看一下。给选到第4组的你，目前你要问的这个人，他对你隐藏了哪些真实想法？抽一张主题牌卡看一下。那这张牌卡呢？你看这个人在流泪的，真的他不让你见到他的泪水哦，就是他在隐藏的真实想法，就是他想要求一种改变的，就是在一起的时候有一些令他很伤心的事情，使得他就会暗中流泪的那种情况，他很渴望着一个改变哦。看塔罗有什么，还有什么讯息呢？这个神谕牌卡给选到第4组的你，他对你隐藏的是哪些真实的想法呢？然后呢，他很渴望就是非常美好而且幸福的那一种感觉哦。只要变一变，应该可以达到幸福的。他想要一些改变的。然后呢，就是需要一些疗愈，就呢，你带给他一种疗愈，要你去感受一下他内心隐藏的那个真实想法，就他觉得目前的这个处境呢，有许多使得他暗中流泪的那种感觉，他很渴望一个改变的，有些事情他不太满意的，使得他会没有说出口让你知道哦，就是但是他在躲着你在流眼泪的那种感觉。然后呢，这里呢就是他相信呢，只要变一变，只是一小点的变了，可以引来更多的幸福哦。还有呢，就是你能够带给他疗愈的，只有你能够把他的伤口治愈好。他对你呢是完全的忠诚了，他不打算改变另一个对象了。就算与你在一起，他有暗中流泪都好，他对你是一心一意的，就没有打算想要改变的那种想法的。所以呢，可以选到第4组，他对你隐藏的真实想法就是他有一种不满意的地方，但是他不让你见到他的泪水的。他觉得只是要一小点的改变了，你们就可以更加的幸福，为什么不改变一下呢？然后呢，只有你能够做这个
疗愈给他的那种人只有你就是取决于你的这个关系要变得更加的幸福，就取决于你，就是可以改变一点点，就比如少吸根烟或者是什么的这样子注意一下你的健康，这样子他会怕你就是会有健康问题，就不会幸福了。当有健康问题就很难幸福了，这样子就是少抽一点根烟，然后少喝酒之类，这样子可以帮助他就是更加的开心这样子现在的他有暗中为你流泪的，很心疼你，会觉得可能你太劳累工作还是什么，他对你就是一心一意的，他不打算改变他的恋人了，因为你的出现呢几乎是让他就是梦想成真的，你就是好像他的梦中情人。我们看塔罗有什么补充呢？可以选到第4组的你，就是对你太过的在乎，才会那么的关心你的健康所以呢，他有为你暗中流泪了，就担心着你会做一些很伤害到你身体的事情。然后呢，这张塔罗牌卡呢，就是他觉得他好像在云端的感觉，就是得到了全世界的那种感觉，能够与你在一起，好像梦想成真的，好像得到了全世界。还有就是你就是他就是把你看成是他的世界，他不能没有你，所以你要有一个健康的身体，好好的照顾你自己然后呢，这张牌卡呢，就是有许多的那个愿望了，有许多欲望，许多事情他都想要达到的那种感觉，都不知道该先做哪一样，这样子该先许哪一个愿望就他觉得有许多呢，就比如有许多他想要你去戒掉的，就做一些改变的，就不要熬夜啊，就不要抽那么多烟啊，就不要喝那么多酒啊，就不要做的那么的工作那么的劳碌，就是那种太多了，他的想法要改变的，想要你改变的太多了。然后呢，这张牌卡呢，就是觉得就是不太平衡的他的内心，再看怎么回事呢？然后这张牌卡呢，就是他觉得金钱呢赚到够就可以了，就不要那么的太过的努力，伤害到自己的身体那一种所以呢，他就是隐藏的想法，就是你可以不用那么的伤身的这样子去为了工作去伤到你的身体去赚钱的。这张牌卡就说呢，你可以就是保持一个平庸的，就这张牌卡就是一把秤就是你可以保持中庸吧，就是在你的追求财富那一方面呢，可以保持中庸，就不用那么的极度的想要争取太多而伤害到自己的身体。他是主要是关心你的身体健康就是太多了，就比如就是不要熬夜，不要抽烟，不要喝酒，不要经常就是这个那个的这样子因为你就是他的世界，他把你看成是他的世界了，就是他不能没有你，所以他要你保持一个很好的身体健康。我们看字卡，他有什么要补充的？可以选到第4组的你，他对你隐藏了哪些想法呢？看字卡，他有什么要说？他想要你完全属于他。他想要嫁给你或娶你这他是这隐藏的想法，就是有那个可能矜持一点，不敢说给你听。其实他很想要极快的这样子去与你一起生活的，因为呢，没有你的话，他知道他就不会快乐的，所以呢，他要争取与你一起，因为你就是他的世界，他不能没有你。再看。所以他要你好好的保护好他的心他已经把他的心交给你了。想要与你一起环游世界的。他想要你给他多一次机会去让他表达他对你的感受。是过去上一次与你交谈的时候，
还没有完整的说出他的感受，他想要你给他多一次机会的。再看，他可以见到与你的未来是非常美好的哦，他迫不及待的想要与你一起走完接下来的人生道路，就经常会经过你的家门口哦，故意的就是走去你常会出现的地方哦，想要去偷看你还是什么。他经常一直想着你哦，为你思量，所以呢，可以选到第4组，他对你隐藏的真实想法就是主要他想要嫁给你、娶你这样子哦，他想要与你一起生活了，一起环游世界的，而且呢，他想要霸占你，不想要你与其他对象在一起了，就是完全属于他的，因为他不能没有你，他把你看成是他的世界了，没有你的话他不会开心的，所以他要争取到底的。他说请好好的保护他的心哦，他的心他已经把他交给你了，他的心已经在你的手上了，他想要多一次机会去表达他对你的那个感受的，之前他表达不够完整，他想要一个机会再次的让他就是表达他对你的那个更加完整的那个感受是什么。他觉得你们的将来应该是很美满幸福的，所以呢他是见到一个未来与你的未来是可以可以行得通的。还有呢就是他对你非常的想念哦，经常就是会故意的去你的家门口，或者是故意的去你的工作的地方还是什么的，就可以看你多几眼，偷看你这样子，因为他的脑中不停的一直想着你，所以呢他会就是不自觉的这样子就走到你的家门口的那种情况哦，就可能你不知道他有去偷看你。我们看神谕牌卡还有什么建议呢？给选到第4组的你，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呢？蛮不错的，这个人他隐藏的真实想法就是主要你保护好你的身体健康，他为你感到心疼的。如果你不爱惜你的生命的时候，就金钱呢赚到够了就好，就不要那么的拼命的这样子哦。因为他想要与你共度人生的，所以呢有一个健康的身体是非常的重要。然后呢建议就是接受挑战哦，面对这种情况你要去接受挑战，去相信你内心你是可以有能力去面对这个挑战的，去相信自己哦。所以呢可以选到第4组，如果你觉得这个对象呢要在一起是有挑战性的，那么你也是要相信你自己是可以应付得来，就不要看不起自己哦。这张牌卡是鼓励着你，就如果你真的对对方有好感的话呢，就不要退缩了，去接受这个挑战，去面对对方这样子哦，就是不要小看自己的能力。好了，这就是给选到第4组的牌卡分析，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希望你喜欢。我们来看一下有什么祝福语呢？给选到第4组的你，就是祝你的美梦成真，还有呢就是有一个富裕美满的人生，与他就是完全什么都不缺的那种知足常乐。谢谢收看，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